45了。你上来丢。慢点，别急。等一下，2点钟到恒俊。阿豪就留在这里装东方的，你装恒俊的。跟你兄弟赵子龙。那个同门师兄弟。同门师兄的。卧龙凤雏今天中。啊？这个拉一点，那个拉一点，所以拉的平均，为什么不把哪一种付完它？人家老板有要求啊，你要按照老板的要求走，你尽量平均就可以了，你不用平均到每一件。哦，都可以。老板怎么交代我们怎么做嘛。先别急着拉，我看一下差多少先。水是吧？水买了20，等下报吗？没有。然后他叫我花100块钱吃饭，我家的。没事，等一下我提前把今天的工钱给你啊。连恒俊的钱我都可以直接给你。
接了？应该接了，我还没看。我刚进错去了嘛？那你不忙了？你不是我这要把我今天的我看一下，我看一下。那里有多少？稍等，我算一下。那里30件啊，30件，1、2、3、4、18、32，后面一排，1、2、3，1、2，你拉个30件就可以了。还有个30件。30件装不完嘛，你再去拉个30件，等下剩多少？剩1件我们也要拉上去的。你直接去拉吧，把脚打了，不打这个东西一踩就出来了。没事，这个轻货。关不了门，它这里也有叉车。等一下，慢点，不要急，慢点。它这里有那个电叉车，你知道吗？推得动，你开玩笑。顶件，小心啊，你别顶到铁，顶到铁提前过年了。可以了，可以，差不多就够了。对，就那个。慢点，别急。把货往里面顶，然后我踩，对。稍微往里面推一点，等一下。可以。30件装不完，对，然后算不了这么久嘛。哎，这件怎么小那么多？有没有拿错啊？
这件也很小。应该是踩下去了。踩下去啊。那我就打这个方向。往里面顶不了是吧？啊，顶不了，顶不了算了。